事情是这样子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冰箱，我一早醒来就发现它后面有异响。那根据我的经验呢，是它里面有一个小风扇，它为了让里面的冷循环可以做循环。那我等一下应该把它拆开来看，因为你看，以致我关上门，它会以为门关起来了嘛。那它就会开始在里面做风的循环。那我猜它应该是后面的风扇有卡到东西。那我等一下就是把这边所有东西清出来，然后把这边螺丝退开，然后看一下它的风扇是不是正常的。那如果有东西卡在里面的话，我就把它清清，不然的话我会被吵得没办法睡觉。好，先这样。给吸。我觉得等一下应该只会用到电钻啦，我猜啦但是其他也是准备起来。那已经准备要开始检修了。开始检修，我先把插头电拔掉，然后我要赶快做一做，因为里面的东西我怕会退冰嘛。那我就先把东西清出来，腾出了空间，我才会开始做。哦，好危险哦！如果脚在下面，我脚就碎掉了。我也没差，反正冰砖这种东西应该摔不坏吧。清楚，拿进来一点。这背板好像有点蓬看起来不太对哦。打个光。风扇在哪里？没有看到，没有看到风扇。那好吧，我还是先把这2颗螺丝退掉，看可不可以把它拿下来。在我修冰箱的时候，我还一边在洗衣服，就等一下衣服应该就会好了。像我们已经拆下来了齁。稍微检查一下它里面有什么问题，然后发现它这风扇看起来这样转是没问题嘛？那我们就往上看，它这边，它这个保丽龙它应该是削到这边，所以造成它有声音异响。我们先通电，然后看看它的风扇转起来有没有怪声。然后我们再摸一下冷排，这边 O 不 OK？ 先插个电。你看，哦，很凉哦，还可以。这个地方放摄影机。既然都拆，就跟大家介绍一下好了。其实冰箱跟冷气都一样它们都是利用冷媒在里面做循环来做热交换的动作。像空调器有4大组件：压缩机、冷凝器、蒸发器。然后膨胀阀嘛，然后你看它从压缩机出来，是不是它先进到冷凝？冷凝的意思就是说，它把高温高压的冷媒到室外去做热交换，然后变成常温高压。那它的冷凝器在后面，也就是背板。你听到冷凝可能会觉得它是不是会变冷？所以在室内不是，它冷凝的状态其实是针对于冷媒。
你把冷媒降温，所以叫冷凝器。那它降温的地方在哪里？就在它后面的背板，这边看不到啊。我找个地方绕过去，在后面。一般我们家用空调都是包起来的，然后你摸后面，刚才也修嘛，对不对？热热的，那就代表说它把冷媒的热丢到室外。一般都是坐在背板啊，就是很多像鳍片的东西。如果是工业用的冰箱，它可能还在送你个小风扇。然后这就叫做蒸发器，它是让你冷媒它要吸收热。我们水有三态变化嘛，就像冷媒就像水一样，吸热它才会变成水蒸气，对，加热它才变水蒸气。那你加热这个过程，它是不是吸热的反应？那你冷媒也是一样啊，你在室内吸热，它在里面变成液气混合态。我们一般在讲这冷排啦，它其实就蒸发器。OK， 你看都已经结霜了。它结霜的原因是因为它这边没有强制冷气从原本的出风口出来，那它这边就开始结霜。好，我先把插头拔掉，有空再跟大家做一集家用冷气啊、家用冰箱啊怎么检修，很简单的，大部分的问题自己都可以解决啊，除非说你要灌冷媒要烧焊。这种可能就比较难，因为你家里不会有工具。那像我是自己家里有买冷媒、高低压表等等的，不如就自己灌，反正我也会。好，那跟大家讲说我打算怎么修。因为它是削到旁边的这个，它刚刚这边有冰柱，所以它打到旁边的风扇，所以造成异响嘛。那我这边的解决方法很简单，第一个。把这边清一清，这些它风扇运行的区间，然后把这边清一清，然后再把这个孔扩大一点。目标是这样，我把这边扩大一点点，没有照到，我把这边扩大一点点，那不要打到风扇。其实我觉得现在就可以了，但是我保险起见，我还是把它用手这样拨一拨，拨一拨就好了。好啦。我已经修好了，我刚用美工刀，我就把外层一圈割大一点，那不要撞到我的风扇。那我已经割完了，那我现在就准备再把它倒回去咯。后面有一块铝板啊，稍微隔绝一下。这台冰箱我应该以前有修过，硬装，下面鳍片都歪掉。好了，先锁到牙。测试一下，先装上去测试一下。我是觉得不会叫的啦，保险起见，我还是测一下。这个声音就很好，不会撞到了，这样就修好了。锁螺丝，反正都打开了，不然我就拿块抹布往上面擦一擦，紧就好了哦。这都是塑胶的，哪吹，那个牙会滑掉。现在抽个几张卫生纸，因为难得打开哦，我想说把里面一些脏脏的擦一擦。
它那个结冰会结到那个结冰会结到风扇上面去啊。我觉得有一部分的原因也是因为我们冰箱塞太满了，它出风不顺。如果出风顺的话，就不会这样子。所以等一下我在摆盘的时候，中间就要稍微给它留一点空间，不然下次还是一样。好了，然后再把东西慢慢的移回去。在浑浑噩噩之中，啦啦啦啦，好了，就这样吧。